這個世界上我最喜歡。這個世界上我最喜歡的是我的窗戶。今天早晨，我從窗戶看出去，看見紅山南邊有位郵差，看見一隻小黑鳥停在我的樹上。我在玻璃上呵氣，畫出的圖案很快就會消失了。我的窗戶不會變，但窗外的景物會變。這條街上有人搬走了，也有人搬進來。樹會長高，小孩也會長大，包括我。我可以在窗戶前想像這些事情。這個世界上，我最喜歡的是我的窗戶。還有杏桃果醬。媽媽總是用好大的銅鍋煮果醬，她的屋子裏好幾個小時都能聞到杏桃的味道。他會分給每個人一罐，每次快吃完的時候，我就只塗一點點在吐司上，希望可以耐吃一點。這個世界上我最喜歡的是杏桃果醬，還有這雙鞋子。鞋子上有一閃一閃的亮光，照亮我走的路。鞋帶綁好以後，穿起來剛剛好。我穿着這雙鞋，走啊跑啊跳啊，每踩一步，腳就輕輕彈一下。有一天，這雙鞋會變舊，或是我的腳大到再也穿不下去，但現在這個世界上，我最喜歡的是這雙鞋子，還有這條河。這條河旁邊種了很多樹，河裏住了魚和鴨子。我還曾經見過一隻水獺。今天河面閃閃發亮，像一面鏡子。我們坐在像一座小島的大石頭上。冬天河水漲高，水流很急。夏天河水很淺。我們啪啦啪啦的走在水裏，無論河水怎麼改變，它永遠是這條河。所以這個世界上，我最喜歡的是這條河。還有這支彩色鉛筆，它的外表是紅的，裏面也是紅的，畫出來的顏色像一條條紅絲帶。每次削好後，筆尖變得又細又光滑，筆也越來越短。有一天，它會短到不能再畫，就不見了。但現在這個世界上，我最喜歡的是這支彩色鉛筆，還有炸薯條。每次聞到炸薯條的味道，我就會到餐桌旁等着。我最喜歡在薯條熱乎乎還很燙的時候，一根又一根沾着半熟的蛋黃吃。蛋黃沾完了，就沾番茄醬。一會兒，
我的盤子就空了。這個世界上，我最喜歡的是炸薯條。還有這本書，這個故事裡的人跟我很像，故事內容我全都記得，可是我還想再聽一遍。我可以在腦子裡念出來，並且想起裡面的圖畫。這本書很有趣，說不定等我再大一點，我就不會每天都想讀了。但現在，這個世界上，我最喜歡的是這本書。還有這隻泰迪熊，我第一次見到它的時候，它和我一樣高，現在我已經比它高了。我到哪裡，它都陪着我，每天睡在我旁邊。它是我的好朋友，我會一直珍惜它。這個世界上，我最喜歡的是這隻泰迪熊。還有你，你在我還沒出生以前就在這裡了。你一直照顧我，我們在一起，大部分時間都很開心。雖然有時會生對方的氣，還是想要在一起。即使你會改變，我也會改變。這個世界上，我最喜歡的就是你。作者：瑪麗麥菲，插圖：朱成良，翻譯：柯倩華，出版：上誼文化實業股份有限公司。